叩拜忏悔大海的拉就路非来的到了麦伊拉哈迪嘎提加里，在一个漆黑的夜晚，一个男人走进了邻居的花园，发塞了个阿克巴拉比推哈，偷了最大的西瓜。我说了他伊拉哈耶都乎，我哈马拉哈，我加爱比哈伊拉贝提。他的手伸进去，抱起来，拿着他回了家。我安达玛卡萨拉哈，我觉得安纳哈阿杰拉拉姆坦带着巴动，而当他打开它时，他发现这是一个生瓜，尚未成熟。法塔哈罗卡多米鲁胡非大哈里希一直在看，然后他的内心激荡不已。我奥萨阿讨逆吧，他责备自己，反那德玛阿拉安纳胡萨拉嘎必退哈，他后悔自己偷了西瓜。